整天背个不停，他怎么会突然红成这样？有什么了不起？小骚凤一枚，骚凤众人齐。跟你们说，我听说他是劈腿族，脚踏8条船呢。我还听说他一晚上跟很多人一夜情，而且他的小菊花有这样大哎！哇塞！大家好。哦，你好啊，小凤。小凤。待会你们要去金华城逛街吗？哦，没有啊，贝贝，我们都很乖的，放学都赶快回家，不会在外面招蜂引蝶、学凯子。